Hello， 大家好，我是燕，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这个影片呢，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近十年的人生规划，然后我会大致上的讲，也会呢去跟大家分析为什么我想要做出这些决定。我是希望这个影片呢可以启发一些朋友呢去思考框架外的生活，因为你知道我生活的方式呢不是框架内的生活方式。那很多朋友都会跟我讲说，为什么你需要做这些决定？你做这些决定的原因是什么？所以呢，我想要拍这个影片呢来跟你解释说为什么我做这些决定。然后如果呢你觉得哪一些 idea 呢？很符合你的生活的话，你可以拿来做参考，这样子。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的话，我的频道呢是专门讲提早退休的资讯，还有个人成长资讯，所以呢不要忘记订阅这个频道呢，才不会错过之后最新的更新哦。OK， 那在最近呢，因为快接近年底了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会想一下我的人生计划是什么，我明年的计划是什么，然后我顺便呢去定了一下我十年要做到的一些事情，然后或是说希望自己可以做到。我非常非常喜欢就写下我的目标，因为当我写下我的目标的时候，然后我已经想象我能够做到这些目标的时候，通常他们都会实现。那第一件事呢，就是我希望呢可以在2022年的时候完成结婚这件事情啦。结婚已经很久了，但是呢一直因为本来是2020年要结，但是因为疫情没有办法结，然后延到2021年，但是延到2021年呢疫情还没有结束，没有办法结，所以呢就明年结吧。希望明年可以结。那我是希望可以赶快结婚的原因是因为呢可以保护我们双方啦，因为我们有财产，有还蛮多财产的，就我们希望呢如果我们其中有一个人死的话呢，另一方呢有被保护到这样子，而不是说呢就是亲戚啊，还是说不认识的阿姑啊阿姨啊都来抢我们财产这样子，就希望呢可以去安心的照顾到对方这件事情。而另外一个原因我想要赶快去做结婚，是因为呢想要在英国可以贷款买房子，因为那是我十年内的一个计划，就是呢希望可以在英国投资一些房产。那英国投资的回报率呢是比我们台湾高很多的，是还蛮多的。最近呢我报了还蛮多的英国房地产的课程的，我上了蛮多英国房地产的课，然后也跟很多人去交流，那我对这个部分非常非常有兴趣，所以呢希望呢在结婚之后呢可以比较容易贷款，因为在现在的状况呢是还蛮难贷款的，需要证明的东西非常非常的多。但是如果结婚之后呢就可以比较容易一点。我询问过了一些会计师、一些律师，还有一些银行，的确呢，结婚完之后会比较容易一点，是一个加分的项目。但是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就是单身汉呢，如果你要贷款呢，你的分数是比较低的哦。而且如果你结婚了之后呢，你的分数会比较高这样子。所以希望每个人都结婚这样子是吗？但是很多人就不想要结婚嘛，那不结婚就是比较难贷款的这样子嘛，就很奇怪哦。那讲到房地产投资呢，我对房地产投资一直以来都很有兴趣，只是呢还没有准备好可以去做。那现在呢我已经算是半退休的状况了嘛，然后我也应该算是财富自由，然后也有一个公司，所以就想要拓展一个全新的领域，就是房地产投资。那我知道呢投资房地产大家会觉得说你在炒房，就是在炒房这样子呢，就很多人一直买不到房子啊，因为房价越来越高嘛。所以呢我自己也是希望我不要再帮这个问题加油，而是说呢我在投资房地产的过程中呢，我是可以去买一些比较破破烂烂的房子，但是在地点非常好的，然后我就把它整修，把它装修完之后呢去租给有需要的人，这样我就不用做买卖价差。因为我在思考房地产 的过程呢是跟股票非常非常像的，股票呢我是买完之后就持有，我可能永远都不会去卖。那房地产呢我是希望差不多这样子，我找到一个好标的之后，我就好好的去管理它，好好的保护它，好好的维修装修整修，那这样子呢它就可以成为我的投资组合里面的永远的一个投资标的这样子，然后同时呢也可以提供一些住户给需要的人这样。那第三个目标就是呢我希望呢可以拿第三或是第四本护照。那第三本护照我已经很清楚了知道要怎么拿了，就是英国的护照。英国的护照就是我们结婚了，结婚完如果我住英国的话有可能就会有英国的护照，那是需要住在那边好几年哦。我不知道我有没有那个耐心去那边住个好几年这样子，应该是有啦，但是我还蛮讨厌下雨的，那边的雨还蛮大的，就是一直下这样子，所以我还在考虑。那你可能会想说，为什么我想要第三本护照，那我前两本是什么？我现在有两本护照，第一本是越南护照，第二本是台湾护照。那如果你的国家没有这个问题的话，你可能永远都没有办法理解说为什么别人需要两三本护照。
可能台湾人呢是没有办法理解的啦。如果你从小就拿着台湾护照，因为台湾护照呢，基本你去哪个国家都还蛮方便的。你去日本也不用签证，你去新加坡也不用签证，你去美国也不用签证，你去欧洲玩也不用签证，对不对？就是很多的国家都会把台湾当作是一个很安全的地方，所以你进来很多国家他们都不会跟你要签证。但是如果我拿着越南护照去很多国家，我来到台湾我也需要签证哦，我飞去日本呢，我还去证明自己有财产我才能够去哦，然后我去美国呢，基本上还要经过访问还要才能够申请签证，非常非常的麻烦。很多的国家就是会害怕越南护照来的人呢进到你的国家之后他就不离开，所以有很多的时候呢会非常非常的不方便。我上次看了一个影片，这个影片呢其实对我来说是蛮有共鸣的。他是一个埃及人，那埃及人呢在很多的国家都会不会让他进去，因为他需要证明很多东西，然后如果你是中东人的话会被人家视为恐怖分子，很多的国家都会还蛮害怕中东人的。我看那个影片之后我就非常非常的有共鸣，就看到流泪，因为觉得说大家不都是人吗？为什么我们去哪里还要被监管，还要去问许可，我们才能够到一个国家去居住、去旅游，甚至是去谋生？就觉得说这是很扯的一件事情。所以呢，你应该现在懂为什么有些人他需要两三个护照了吧 ？OK， 那我第三个护照就想要有英国的护照，因为然后呢，有一些其他护照也会有其他好处哦，比如说签证，你就知道了签证的好处，然后还有税务的好处，因为美国国家的税呢都有一点不一样，然后一些福利啊等等的，如果你缴税的地方不一样的话，你有不同的福利。然后第四个护照就是我想要拿葡萄牙的护照，葡萄牙他们是蛮欢迎你移民过去的，那现在的那个 quota 那个门槛呢是50万欧元，50万欧元。那我现在没有那么多钱可以去买那个护照 ，OK？ 但是希望呢，未来可以有那么多钱去投资50万欧元的话，我就可以拿一个签证，拿一个护照这样子。因为我还蛮想搬去南欧居住的，将来某一天，所以这是我10年内的计划。如果有钱的话，我就可以往那个方面去做投资，然后希望呢可以得到一本葡萄牙的护照这样。OK， 那接下来第四个目标呢，讲出来你们可能会觉得说 ，Oh my god， 神经病。第四个目标呢是，可能5年之后我会有第三只柯基。Oh my god， 跟你们讲。就是呢，如果你养过柯基，可能就没有办法回去，你真的没有办法回去，没有办法，因为真的很不一样。我之前有养过很多其他的狗。小时候啦，我养过吉娃娃，我养过贵宾狗啊，我还养过一些什么中国大陆的狗啊，一些其他的狗，这样子都没有像我养柯基这样子，这么有收获，因为他们真的就非常有个性，他们还会跟我讲话，虽然我听不懂他们讲什么，然后我伤心的时候他们会陪伴我，他们会过来问我怎么了啊，然后他们还要跟我一起睡觉啊，跟我一起吃饭，就什么都就是跟一个真的小孩子一样。然后呢，我就想了。Carrot 可能会在我40岁的时候过世，如果他很健康的话，他可以活到我40岁的那一天。然后我每次想到这件事的时候，我都受不了。我觉得说，可能他死的时候，我就跟着他死，因为我没有办法活下去，如果他不在的话。所以我跟罗宝人去讨论这个问题，他也蛮同意的。我们就觉得说，应该5年之后我们会有第三只柯基，因为这样子呢 ，Carrot 过世的时候比较不会那么严重的打击。然后呢，也不会让我不会想要继续活下去，这样子。虽然听起来很夸张啊，如果你没有养宠物的人，可能你根本听不懂我们在讲什么。但是真的就是现在每次想到那件事情的时候，每次想说 Oh my God， Cat 会在我40岁的时候过世，我就觉得 Oh my God。虽然呢，我对 Carrot 比较严格，如果你有追踪我的 IG 的话，你知道我对 Carrot 比较严格，因为 Carrot 是大姐，所以我会对他比较严格。然后他都会做一些，我教他做什么，他都会做。然后另外一只 Coffee 呢是比较不严格，因为他是小 baby 嘛，就不管他多大，他都是小 baby， 所以我们对他比较不严格一点。通常如果你是家长的话，你对哪个小孩比较严格，代表说你比较爱他，是这样子吗？还是说他在你心目中占一个比较重要的位置？是这样讲吗？这样讲也不对，因为两只都很重要，两只我也很爱。Anyway， 这不讲了。OK， 那我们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边喽。在底下跟我分享了你近10年的计划是什么，然后你有没有做10年计划的习惯？如果你没有的话，欢迎你跟我一起做，不用太复杂，不用太难，只要这样子简简单单的去做就好了。然后呢，可以做一个梦想版，让它一直不断的提醒你，你需要去完成这些事。可以在底下跟我分享你10年的目标是什么啊？我非常乐意的去阅读这些目标。OK， 那记得订阅这个频道，我每周二、周四呢都会上传新的影片。然后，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这个频道的话，你在干嘛？你看到这边还没有订阅频道是怎么样？
OK， 赶快按下订阅频道，然后呢，如果你这个影片有对你有帮助的话，可以分享给你喜欢的人哦。然后我们下一次再见喽，拜。